大家好，这里是五哥在泰国芭提雅的养老生活频道，分享泰国养老生活、淘房心得、世界财经实时点评。喜欢五哥的频道，欢迎点赞、关注、转发，谢谢。最近看到国内的二手房啊，每个大城市都是挂盘比较汹涌，都是几十万套啊，小城市也是10多万套在挂啊，像那个省会城市郑州啊、深圳啊、广州，每个城市都在蜂拥的挂盘卖出二手房，但是没有成交价，很难成交啊，有价无市。那也看到国家出台了很多政策在抢救房地产，就房地产像一个垂危的病人啊，国家在大力鼓吹购买这个做韭菜啊，买房做韭菜。但是老百姓呢，随着互联网的发达，老百姓越来越清醒到这个房地产已经没得救了，所以老百姓都不敢下手去买，大家都担心房价。其实五哥最担心的不是中国国内的房价，而是什么呢？而是两大问题。最主要的问题就是这个，第一啊，虽然我们的房地产在钢筋水泥基础建设方面是走在全世界的前列，但是我们的建筑质量啊，那就堪忧的。因为我们的水泥标号在那个大跃进，在那个房地产大跃进的时代，我们的水泥那些标号啊、偷工减料啊、赶工期啊、深圳的速度啊，大家都看见了。那么会造成很多建筑质量问题，这是最令人担忧的。因为那个年代大跃进大搞房地产的时候，是以利润高额的利润快速的来钱，那么造就了房地产的质量偷工减料，所以这个是最担忧的。第一点就是房地产的质量，我们中国的高楼大厦还有这些用海里面的沙子海沙，而不是用那个河沙。河沙比较好一点，海沙建筑质量更恼火。这就是说，第一是建筑质量问题，第二就是我们的物业管理水平。虽然我们有全世界的房地产就是全世界房地产加起来可能都还只到我们中国房地产的总量的可能1/2。那么在这么一个大的体量这个房地产市场，但是我们的物业管理水平还是相当落后的我们90%的楼盘都存在物业与这个业主之间的利益纠结维权大家应该知道，在中国房地产维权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事件每个地方都在维权。所以第二点担心就是物业管理水平因为你像在泰国这边你去香港或者去其他国家，基本上很少发生物业维权，因为法律规范非常完善。第一个业主买房的时候就已经交了本体维修基金，那么每一年定期的交了这个物业管理费，那么就造成这个房子物业管理它的资金不断链，然后物业管理水平也比较到位，国际化特别是在泰国像五哥住的 Kentari Condo 30年的公寓，物业管理水平非常好，电梯坏了就更换新的然后这个地板不行就换新的，所以物业管理非常好，然后那个地基非常牢固，没有裂缝。反观中国国内的物业管理，我们在深圳还是算比较前沿的，但是五哥在深圳经历过很多物业管理业主与这个开发商和物业之间纠纷，这个维权浪潮一波盖过一波在深圳还有很多小区都在维权，那么大家一直在维权的路上。那么随着这个房地产的价格下跌，二手房卖不出去越来越多的业主呢，因为断供因为房贷断供，那么会造成房价的下跌，会造成很多矛盾民间的矛盾爆发那么这个都是未来很大的隐患。刚刚我说了，第一中国房地产第一担忧的就是建筑质量问题，第二担忧的就是这个物业管理水平物业管理太落后了，造成很多物业和业主之间的矛盾，90%小区都有物业矛盾，没有满意的物业。在国外基本上100%都是满意的，很少有维权的，定期开业主大会，每年都会开业主大会，所以一般管理都比较成熟，国际化管理，然后建筑质量也是非常好的。因为物业管理好，像泰国的房地产折旧率就比较低不像我们中国，你像我在泰国芭提雅这里30年的公寓跟国内的10几年的公寓比，那完全不可对比了大家自己可以到芭提雅来自己看老公寓。除了这个建筑质量问题和物业管理水平问题比较担忧，其实五哥最担忧的就是30年以后30年以后这个城市里面钢筋水泥因为建筑质量问题，因为空房率太高因为很多业主一个业主都买了好几套房子，说国内把房地产当成国民经济支柱产业，那么
随着这个实体经济的退去，外国资本退走，那么中国实体经济下滑整个经济在下滑，那么城市里面空置率房价太高了，城市里打工人又回农村去了，那么城市里房子就越来越空虚，空置率就会越来越高。当空置率越来越高的时候，物业管理又跟不上水平，那么就会造成很多矛盾，物业就变成一个恶性循环。那房子越来越没人去维修了，可能物业会退出来，那么这个房子就完蛋了。那房子你本来按照你的建筑质量可能是30年，那么可能这样的20年的房子就风餐雨露了老化了。所以说五哥最担心的以后就是我们的城市里面的钢筋水泥那些怎么处理，那会给人类带来非常大的灾害，人工的灾害这是非常可怕的，不敢想象。大家可以欢迎在评论区留言，你们觉得五哥说的对不对？关注五哥，人生不迷路，泰国不入坑。